汽车行业什么时候成为一个陷阱了？有一个集团卖车，它亏了23.8个亿，但它的保养和维修就占了54.4个亿。我不是瞎说哈，这个数字是公开的哈，你在网上一查就可以查得到。10年前 4S 店赚的钱，它只有30%和40%来自于维修和保养，这还是必须畅销的品牌。现在可倒好，卖车它亏钱了，靠保养和维修来找补，这也问题不大，因为你后续维修和保养太贵了，车主他也不是傻子，他会找第三方的，比如找我们类似这种维修厂来保养和维修。社会面的维修厂就是靠着比 4S 店便宜一大截，它才生存下来。但是现在这个趋势就很糟糕了哈。第一，汽车的配件集成度越来越高，很多配件专门给你做成你拆不开的，结果就是以前能修的，现在只能更换了，那维修成本肯定就上去了。第二，就很多车型，尤其是新能源车，它有很多权限和数据的壁垒，就是第三方没有厂家的授权，你是拆不了的，你也不可以读取和破解这个数据，否则这个车子它不但会失去质保，而且你这个维修工还要担法律责任。结果后续保养维修就给 4S 店垄断了。车主嫌维修太贵，这个时候不好意思，你已经逃不出他们的五指山了。有些人你不要暗处说我老黄是为了维修厂的利益，其实我早就可以退休了。找我的车主和朋友是接近饱和的。我真正的想说的，一旦汽车后市场被品牌方垄断，痛苦的绝对是你们车主。我呼吁国家有关部门尽快形成新能源的汽车的维修标准，让社会机构也可以参与维修市场，别让这个厂家全部给垄断了，不然千万级的车主都要倒霉了。听明白了，点这里支持一下。